有看到现在雪非常的大？我们原本是要去藏王看树冰的，大家如果看到我之前有去藏王树冰，就知道我们上次去的时候天气也是非常恶劣，但这次呢居然更恶劣，所以我们现在只好先去滑雪，因为他们的那个缆车都已经停止。然后原本还想要空拍，但是因为今天风也很大。好，我们就这样回去吧。回去。我们现在滑我们的第一棒，这样看出来我是谁吗？天况真的很差，而且现在没有什么人。我们两个现在在树滨高原站，然后后面啊超雾的。大家看，就是现在这个风有多夸张，我们根本就无法下去。大家刚刚真的是有点丢脸，因为我们两个刚刚坐上那个树滨高原池嘛，然后原本想说啊完蛋了，风太大，有可能下不来，所以我们就打算回去坐缆车。结果缆车已经关了，没有下去的缆车，所以我们就是硬着头皮滑下来。但是因为我们滑的技巧不是很好，所以我们滑得很慢，导致他们这边滑雪场都已经关门了，我们还在上面。所以刚刚就很多个滑雪教练一起滑下来，看到我们就说：“你们有办法下来吗？”我们说有办法，但是要花一点时间。然后呢，他们就找就是那种雪地救护车。开上来，然后把我们载下来，然后他现在已经先把我载下来了。我朋友等一下会来，然后再拍给你们看那个雪地救护车长什么样子。哦，听到声音了，下来了。我开你，我开你。我觉得一切都太荒唐了。他们真的很辛苦，下班了还要救我们下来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回来了，耶！拜拜，谢谢你。我们两个刚刚回来了，有够惨的。哎，他那个滑下来的路还超长的。哎，不是中途的雪很硬。然后一站起来你就会一直往下滑。对，所以根本就没有办法滑。对我们这种初学者来说，我们是超级初学者。对。他说他们今天到4点，原本到5点。哦。所以我们才会被赶下来。载下来的。对，我们是他们的那个累赘。对，累赘，辛苦他们了，真的辛苦了。但也是一个蛮有趣的体验。在滑完雪来吃晚餐了，然后藏王国际饭店他们有3种的晚餐可以选，有寿喜烧、刷刷锅跟烤肉。然后我们点的是烤肉，因为网络上的人说蛮推荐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长这个样子。店内环境是这个样子的。然后这个打开也是更多的肉，这个像竹子的东西是一些前菜、沙西米。现在来烤肉，先把这个牛油在上面抹一抹，放上我们的山形和牛。现在要沾这个酱，来试试看。很嫩。好吃吗？山形牛，好吃。我们刚刚吃完晚餐回来，他们就铺好床了。
其实这里不是日式旅馆，但是住起来还蛮像日式旅馆的感觉。我们的货切风鱼是这个叫生的烩米汤，然后柜台呢会给每个客人一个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入浴钟，就是如果你要进去泡的时候，就要把这个牌子放上去，我觉得超可爱的。然后他们的货切风鱼有3个，我们多花了1000块钱来泡的货切汤鱼。我们俩都觉得很棒哎，看起来超大的。这边有篮子给你放东西，然后有个暖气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洗手台，外面就是雪景，但因为现在是晚上，所以看不到。那这个门打开是泡汤的地方，超大的，我们一直以为会很小，结果超级舒适。这边还有2个人可以一起洗澡的地方。我现在要去泡早上的温泉，我们预约了7点的，但真的是完全起不来，我天哪，我眼睛超红的。那你们看一下外面，全部都是雪白的，这几天天气都不是很好，大家不知道看不看得到外面，但真的是风雨交加哎，这风雨吗？雪雨交加。他们要去温泉的路上，其实做得很漂亮。哦，原来这是素竹汤，昨天看不到，因为太暗了。然后这边是男生跟女生的，现在要来泡的叫山的什么汤？山的烩米汤。这边很大，哇，地板超级冰的，哇！这边还有2个洗手台，哇，里面超大。外面就是雪，这边是淋浴的空间。我们来吃早餐了，它这边早餐是自助式的，然后外面这个雪景就是昨天我们吃晚餐的地方，超美的。